六一快乐。昨天在小红书上看到蝙蝠侠的 artwork， 所以中午立刻去买了，回来改成了周杰伦的四张专辑，就当做是六一礼物吧。延迟满足什么的不存在的，我在很多的事情上努力的做个负责任的大人，所以感觉有时候也可以当个小孩，宠着自己一点。昨天拼了5个小时，一边拼一边顺着放周杰伦的专辑，从第一张开始听，从 J 一直听到了依然范特西，从龙卷风听到白色风车，有很多记忆，也想起了很多以前小时候的我。我小时候也太快乐了吧，粗线条的人是真的很幸福，有点想念。我当然觉得长大是很难的，好像一年比一年更难，要总是做正确的事很难，要有耐心很难，要控制自己的情绪很难，要持之以恒很难，要学着不逃避很难，要接受得不到和已失去是最难的。但是就练习嘛，总是在进步的，然后一点一点的往前走，带着的东西也越来越多。即使如此，我其实也还是很喜欢现在的我。在努力成为一个负责任的大人的时候，好像还是有很多纯真在，即便被挫折磨灭掉了，也还能再野蛮生长回来，就挺好的。眼睛里总是要有期盼的吧，有期盼就有天真烂漫。儿童节快乐大家，希望我们都还可以像孩子一样好奇，像孩子一样去信任，像孩子一样去微笑，像孩子一样去玩耍。那么开心点吧，六一快乐。